大家好，我是台北市北投社区大学的士官长。今天呢，要来带大家来认识北投社大。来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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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噔噔，就是这里，有没有？北投社大的入口地下，看，这个就是点亮北投社大的陶瓷文创。你看，这是我们在地北投的文化特色。再来，这边还有一个。哇，这四个字，抓宝物进。为什么要说抓宝物进呢？因为我们就位于北投公园的旁边。好，现在要跟大家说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我们下个礼拜有一系列的活动哦。什么活动呢？走，马上就跟我到川堂去。来点北投公民南道一系列的活动，礼拜一，公民纪律，还有健康讲座，还有那个叫做所谓的摄影分享。礼拜二还有家庭农艺，教你在家里如何种菜啊，还有这个一立一休，公有一立一休可重要了，现在最夯的话题呀。哎呀，还有这个国际大奖纪录片，这个放映活动是非常精彩哦。还有北投产业，就讲北投的铁道文化。礼拜三，还有个摄影的故事啊，摄影故事，还有走入社区的家庭电器修复哦，还有这个陈设学，陈设学是什么？现在教你如何摆设家园的周边环境哦，还有这个新北投火车站，新北投火车站也是最夯的话题哦。哦，讲到礼拜三，我跟你讲，后面还有四五六日的活动哦，嘿嘿，想要继续听下去吗？心动不如马上行动，来来来，来到这里，礼拜四。跳脱性别的框框，哎呦，还有这个拿卡西，哇，北投的文化，拿卡西啊，还有这个抉择是爱还是害啊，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严重的话题啊，所以一定要来听一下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哦，还有这个琉璃珠探索台湾组，这就是讲我们原住民文化，北投有许多原住民呢，只是你们不知道而已。还有这个礼拜五自我行销，你要如何自我行销呢？就像我这样，锵锵锵锵锵锵锵。还有这个被遗忘的时光，这个是说呢，我们老了之后呢，就会有一些失智上的一些状态出现，所以会稍微跟你们详细的介绍说明。哦，这个从表演认识自己，我们特别邀请非常厉害的导演来为我们做表演，教你如何从表演中认识自己。还有这个礼拜六哦，礼拜六呢是到我们所谓的北投22号公园。桂子坑，桂子坑呢，就是在位我们中和街的尾端，这个有一个所谓的叫做北投22号公园桂子坑的导览活动，一系列的导览活动，精彩可及，你一定要来，不要错过。而且重点就是还有，我们参加公民周就可以摸大奖，摸大奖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来参加就可以摸大奖，耶！奖品来了，奖品，不是这个，我要摸奖品，我不是要这个盒子，什么袋子啊？哎呀，哇，一日游的礼券，原来来参加公民周就可以摸一